45岁的刘姓男子长期因为打呼导致夜晚浅眠，白天上班精神不济，甚至影响枕边人的睡眠品质。就医检查后，发现他罹患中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睡觉时身体会处于严重缺氧状态。除了可能会导致高血压和高血糖等问题之外，还有致命的风险。因此，在医师的建议之下，进行手术治疗。术后不仅恢复良好，打呼声也不再出现，生活品质获得大幅提升。晚上睡觉出现打呼声，除了干扰枕边人睡眠外，对于当事人也有潜藏的危害。45岁的刘姓男子长期因为打呼，导致夜晚浅眠，白天上班精神不济，甚至影响枕边人的睡眠品质。就医检查后，发现他罹患了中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经过这边之后呢，会转个90度的弯，好，然后分别经过3个地方，第一个2咽，第2个扁桃腺，第3个舌根，最后呢再进到这里面气管。那这3个地方呢没有骨头支撑，所以我们睡觉的时候倒过来，2咽、扁桃腺、舌根这3个软组织肌肉放松之后，它就往后倒。把这个呼吸道的地方压扁，那这就是呼吸中止症。经过那个刘先生检查他就是很典型的2咽以及舌根肥大这2个地方的堵塞，造成他呼吸中止症。由于刘姓男子在睡觉时每小时呼吸中止次数会超过30次，血氧浓度最低更是会降到80%，显示身体处于严重缺氧状态。除了可能导致高血压、高血糖或是中风等问题外，还有致命风险。因此，在医师建议下，男子也决定进行手术治疗。现在新的方法是透过埋线的方法，从这边特殊的方法把它往前缝。往前缝，整个这边的软腭跟2咽有张力，睡觉的时候这块2咽的地方就不会往后倒。那第2个是舌根，我们透过内视镜手术，嘴巴张开来，然后有一个冷处气化棒，把这边舌根做消融，制造出空间，让他这边不会舌根呼吸道阻塞。那刘先生呢，经过这2个手术一起做的治疗之下，手术效果不错。呼吸中止从原本1个小时停止呼吸30几次，变成小于15次，也就是正常范围之内。术后男子不但恢复良好，打呼声也不再出现，生活品质获得大幅提升。医师也表示，如果发现枕边人的打呼声逐渐增强，或是发现睡到一半有暂停呼吸的情况，建议尽早到睡眠中心评估，以免损害健康，影响生活品质。记者陈柏翰台中采访报道。